Hello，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姚。我们现在要来打烟幻的杀戮往昔，然后我们要来试的是我们这次七大罪合作的二奖班能不能顺利通关这个地狱级哦。那大家看我带的队伍可能非常奇怪，这边就是想跟大家坦白一件事，其实班有很严重的血量问题哦，所以我带铁九牛只是为了撑血量而已。对，大家可以看到他账面数据其实倍率攻击那些都还不错，可是他就是没有倍血，所以血量问题真的还蛮堪忧的。那再来就是优子的部分，优子的主动技开下去之后，火光暗啦，光暗会转成火星，所以这边的话呢就会有点可惜了，因为班的队伍技有一个火光暗互相兼具的效果，那你光暗都转掉，即便有一种转成火还是攻击猪，但是另一个转成星就不是攻击猪了，就会浪费掉一种兼具的机会这样子。好，那火光暗兼具也没有任何珠子是兼具木啦，所以这边的话铁九，应该说那个牛铁牛啦，铁牛就是攻击效益可能会没有那么好哦。好，第一关这边的话不要小心，那我们这边要稍微洗一下技能，就是让九峰王在二之二的时候可以开，要破那个拼图哦。好，大家可以看一下那个他攻击敌方攻击的时候搬的那个吸血的那个效果，还看起来还蛮疗愈的哦。好，来这边就直接慢慢跟他耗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我没什么在叠新珠啦，除了天降会消掉之外，我没有什么主动在叠，因为其实他这个吸血就回的还蛮多的了。哎，这边铁扇给他开下去，来这边的话还要叠珠吗？叠个新。好，来这边第一关带走。来第二关这边的话，来我想一下哦，优子开，然后我们来用铁扇打个很大力好了。好 ，OK， 哦，铁扇威武，铁扇威武。好，来这边的话呢，我们先把优子关掉，然后我们开个这个吸攻击的，来，然后再把九峰王给开上去。哎，我觉得好像可以全开了，这个也开好了。好，来啊，记得光珠叠进去。啊，对了，这一队有大于等于四个种族哦，所以他叠上去会必定有水火木光暗心强。啊！二来看一下吸攻击之后打多少，41亿。这个吸攻击的效果太可怕了哦！你如果遇到那种攻击越高的，那吸下去就爽哎。好，这边的话，锁技八康就当做洗技能喽哦。这队我有算过啦，这队转个四康都还不会死，因为它有那个吸血的效果哦。啊，直接转一下给大家看一下好了。哎，结果我转五康是不是？哎，不是，我要给大家看的时候就掉这么多。啊，四康是不是？来四康，这样。哎，结果我又转了五了。哎，不是，我就是要给大家看。哇靠，这么会掉是怎样？哎，这一回合看一下有没有四康好了，来。一二三四，有、哦。啊，对啊，反正他就打这样会这样吸就对了。那就是我算一下，他转到四康都还不会死，就是被打四下都还不会死啊，很俏皮啊、哦、啊！对，你看我真的要转的时候，他又不掉了。
啊，不转的时候一直那个想要给大家看的时候一直掉一直掉。你看有没有毒心之塔、啊、太可怕了，名不虚传。带走。来，接着第四关，来第四关这边的话，先把优质给它打开。然后我们就是尽力去削啦，尽力去削这个板哦。哎呦，场上那个水珠，好，知道了，我们这边先给它开这个好了。这样子，然后一样要再来一次了吗？那个啪啪啪过去的，好来。可是这边两颗的话哦。转个两颗，两颗似的，呵，哦，铁扇威武，我总觉得哪里怪怪的呢。好了，来这边的话，我想一下哦，这边的话，啊，我们这边一样先吸个攻击好了，然后这个。可是我觉得还要加龙克呢，觉得伤害可能不太够哦，因为场上的攻击珠其实算少的。来吹一下，吹一下，先吹个龙克上去吧。这对打其实蛮恐怖的，因为很多关都是直接骷髅头的状态啊，血量不够的困扰。啊，我带的龙克是那个班的武装龙克哦。好，吸血之后打多少？149亿哦，不是吸血啦，吸攻击啦。啊，这边我们先花一回合整理个板哦。这边的话是那个班的队伍技无视哈。好，然后我想一下哦。这边的话，我们可能要用个叠珠了。来，这边一样开一只这个，然后我们就来叠珠吧。啊，因为这队有大于四种族，有这个刚讲过了，所以会有那个叠上去必定有光暗哈，水火木光暗心都有。好，来去最后一只哦，44亿，很 OK。好，来，然后王冠这边不能消暗，然后突击哦，30248有没有吸了那么多回来？来这边先关一下优子，然后再把优子打开。好啊，这边记得回血一下下了，因为我们现在是血没有满的状态。算了，先以新珠为主。好，来，然后接着每回合就是回血、回血再回血。哦，优子在手，天下我拥有。这一关真的是有优子就很 OP 哦。我们是不是都打不到他25%、啊？我有这种感觉呢，有这么难吗？因为这边有打到25%的话，它会显示那个伤害条1.8亿左右。对，我记得有那个加机显示哈。这边都没有显示的话，就是都没有打到那个数字了。啊，这边的话，来开这个玩一下好了。
这个等一下下一关暗珠不能消，开这只会暴毙，我们就现在开起来玩一下。哎、欸，有 ，OK。哦，来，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的打很大力时光了，吸攻击嘛，然后再来，开这个，哎、欸，然后这个虽然不能转啦、啊，但是有那个自增四倍，也可以给他玩一下。好，能不能再吸第二次攻击？不能了，不能贪心。好，来这边的话，我想想哦，转直行吗？感觉横行会好一点点。OK， 来我们的班，哎、欸，这样这么多界王并存的状态下才打11亿吗？好啦，来这边的话，班临时通关虞姬的地狱级哈，伤害怎么样就大家自己去评断了好不好？可是血量真的有很严重的问题啦，这边就是老实跟大家讲了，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大家拜拜。